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功课这个新的，我们把三合一练习练一下。首先呢，就是先练左半边，然后右手的掐都是一样的。然后我们先变换左手，复习一下之前的伴奏哈。然后我们今天主要是这三个，好，那大跳如果可以的话就做做看哈。好，所以首先呢，一样摆好位置，然后跟着节奏。好，第二拍跟第四拍，这样一起练才有练到节奏，然后变分散的。变五度，好，如果有节拍器就跟节拍器。好，我们来练蹦恰蹦哈，它是这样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然后你要有个声音就是蹦恰蹦蹦恰蹦，手的动作越小越好，然后放沉一点，不要太大力，不要就是用点的，所以越放松越容易哈。那你先跟着大拇指恰蹦恰蹦蹦恰蹦。然后等一下没有东西可以对，就是嘣掐嘣嘣掐嘣，差别是这样哈。好，我们先练嘣掐嘣的，所以是，然后进来，好，然后第五行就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上面练完，我们从大跳也试试看哈。先掐，再回去找贝斯，所以你的眼睛比手快。啊，你在练的是左手这个放松的移动。啊，然后心里唱就是哆来咪发嗦发咪来哆。那右手能掐就掐，因为这边已经有掐了，其实是重复的哈。增加左手难度嘛，如果要增加右手难度的话，就是把右手打开变第八页的这个哆，手拉哆拉手拉哆，那一样上面的可以用进来。好，练习掐这三个，因为以后爬音也是要这三个哈。然后你也可以分散，譬如说五度，好，蹦掐蹦。把这个组成音啊，就是12调，我们就是再了解一下键盘。哆是第一行的大拇指，然后升 key。我们其实这三个就很所有的图在里面了。那我们就练习5个一组，小拇指也是。两组都是没有关键半音嘛，都有黑的上去，那中间的没有，中间的要一开始就没有黑的，所以它会改变图形。好，那你的难度就是在一起按的时候左右都没问题。好，你如果这样不好按，你就先分解。好 ，OK 了以后再把中间加进去。这个是中间凹下去，凸起来，凹下去，凸起来，好，配合图形想一下，这样你的熟悉键盘的能力就可以透过和弦增加。Hello， 你好，我是小杨老师。如果你有需要影片上方的双手简谱，好，欢迎连结下方网址进入老师的 FB 网站相簿里面索取就可以喽。欢迎订阅小铃铛，谢谢您。